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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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看，想逃没门了。这样给它倒立勾出来，你看，嘿，一整只都给我勾出来了。这勤劳的蜜蜂，你看大早上的就在这里采蜜了。这个是火龙果的花朵，好漂亮！你看这边全部都开花了。啊，我妈在这，嘿嘿嘿。走了，出门赶海了。大早上的，现在5点半，天气很凉快啊！现在，看这边，像这种的洞，哦，住了一只这个，住了个老虎蟹里面，没有，也是没有。哇，这个洞是绝对有螃蟹，我看到这边有痕迹了，你看这边，我要使出我的洪荒之力，哦，看看看看看，下面有，我就说嘛，这一个绝对有，我都看到这边有痕迹了，我在这边的，你不知道大不大？咦，这么小，好小的一只啊，一只小青蟹，小青蟹，算，你回去吧，去吧，不打扰你了。看这边，我发现了什么？这个是青蟹蜕完壳在这边的吧？你看，这都空里面了。这边还有一瓶王老吉，这个带走吧。这边也有个水管，看看有没有。这边你看，我发现了这边有那个脚印的痕迹，看一下这里面有没有。哇，有，就在那，你们看，挺大的，就在这里面。就在这个大炮筒里面，大炮筒，给它勾出来，把这个门口的土给它扒一下。这你看，钳子就在这了，但是它紧紧的握着了。哦，来了！你看，就在洞口了，你还往里面说了哈，想逃没门了。这样给它倒立勾出来，你看，嘿，一整只都给我勾出来了。出来晒晒太阳，要不？你看它眼睛，两个眼睛灵活的一直在动来动去。这一只，我看一下有多重，感觉一下，大概4、5两吧，4、5两应该是有，挺大一只的。这2只眼睛，你看转来转去，这2个钳子嘎吱嘎吱响的，有没有听到？收获一只大螃蟹，嘿嘿，这个大水管里面勾出来的，可以嘿。今天的第一个收获。希望接下来能再勾几只。这前方我看到了一个螃蟹洞，好大个啊！那边一个，这边一个，这边一个，感觉希望不大了。看，这有个螃蟹壳，还挺深的。没有，已经到顶了。哦，看到螃蟹脚了。看，刚刚还没注意到2个大大的螃蟹脚，脆脆的。看。空的，应该是在这边蜕完壳的跑掉了，哎，可惜了，早点来。你看这一只还挺大只的，看看这回太阳已经升得这么高了，这回应该至少有个7、8点了。我5点多出来的，继续找找，看看还有没有螃蟹洞。哦，下面又有，也是死掉的，什么情况啊？今天死螃蟹。也是青蟹，这可能不是空壳的，这可能是被什么东西吃掉的，应该章鱼或者地龙，它们专门吃螃蟹。哎，这应该遭到什么东西攻击了。这边大批螃蟹死亡，那边也有好多螃蟹脚。我的天哪，这边是来了什么生猛的海洋生物啊！一路走了回来，没找到什么东西。这个是刚刚在下面捡的那个垃圾。今天唯一的收获就是一只活的螃蟹，死的螃蟹遇到是挺多的。这是我今天唯一的收获，一只大螃蟹，这一只应该有个半斤应该是有，拿手上还是挺重的。哎，2个垃圾我等会拿垃圾桶去扔一下。嘿嘿，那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，感谢大家观看哦，拜拜。